池子里的文案组其实一直在打破七七的刻板印象，很多人对七七的刻板印象就是妻管严，觉得她毒舌、不留情面、有些凶、不好哄。但其实池子里曾对笨鸟说过：你想去哪里我就带你去，你想吃什么我就去给你找。原来我也一直在学习怎样用你感到舒适的方式爱你。他其实只是对笨鸟的身体健康要求要严格一些，有时候嘴上说着不愿意，但只要笨鸟一撒娇，他还是会一下就心软，答应笨鸟大王一生一次的请求。温柔且有人文关怀才是他性格的底色。就像他说的，像天空中的狐狸，永远会欢迎着笨鸟的归巢。笨鸟大王一直都是被小狐狸宠着的。